而且這個冰塊也化得也很，基本上1個小時左右也就持續1個小時左右。根本你那個神樹坪從上午的10點就開，溫度就飆升了。我打一要求了這麼長，你們官網上沒有給出任何回覆，那究竟你能回答我嗎？究竟你們中心是怎麼考慮這個問題？我們只能向相關部門反映了個人訴求，相關部門那對記錄上報，其他的我們不清楚。你相關部門，你這船不是相關嗎？但神樹坪他們只負責遊客。紅毛貴你們紅毛的字樣，包括是哪個紅毛？這些給紅毛的怎麼生活照顧、醫療都貴你們為怎麼就這麼難收那個收門票的時候？我知道你們這個門票是你們是有分，那究竟你們這個責任劃分是怎麼樣？你們給我推到神樹坪，神樹坪說他們只負責給人打這樣，不負責給說打給我們，你負責記錄上報，其他的不清楚。